跟赵丽颖走红毯的男星，赵丽颖和张翰出席红毯，出场张翰就很绅士的牵手赵丽颖，讲话时张翰满眼都是堂妹，果然霸总的鱼塘都被堂妹承包了。赵丽颖和冯绍峰出席红毯，出场冯绍峰就紧跟颖宝后面，更是贴心的帮赵丽颖整理裙子，画面好温馨。果然过期的糖最好嗑，可惜两人离婚了。赵丽颖王一博出席红毯，两人同框就是王炸，上台时王一博不小心踩了赵丽颖裙摆，他马上乖巧的向后退，这画面太可爱了。同框合照，两人甜美对视，真是甜煞旁人。赵丽颖陈伟霆出席红毯，俊男靓女格外养眼，同穿黑色系礼服太登对，佛爷和他的千金小姐戏外更好磕。赵丽颖钟汉良出席红毯，钟汉良很是绅士的小跑去扶赵丽颖，男神真暖心。赵丽颖李易峰出席红毯，出场两人就是王炸，李易峰微搂赵丽颖小蛮腰，合拍时两人亲密互动，画面真是太甜。男神女神同框就是撒糖现场，赵丽颖和林更新出席活动，两人上演最萌身高差，合拍时两人甜蜜互动，和赵丽颖对视，林更新秒变娇羞，这反差萌来得太突然。